打螺丝能不能打快一点？打快一点！你在上面，我在下面，我快不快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不做快点，等一下我告诉主管。老板我都不怕的。我操！原来是个有双手打螺丝冒烟的人呐！大惊小怪，在广东这种都是小掌面，大掌面都没见过。哎呦我的妈！主管，我要请假。请什么假吗？去跟男朋友约吗？没有，我单身的，我只是想请假去喝杯奶茶。哦，想喝奶茶是吧？那去吧，只要你单身就行了。你单身的话，你要请假几天都可以，走吧。主管，我也要请假，我也是单身的。你单身关我什么事啊？你一个男的，不批准今天赶哦。关键我老家有事啊。家里有事也没用啊，这些展品必须要做完，今天送出去。那个女的又没什么事，就请假喝杯奶茶，你都逼她。我们这些有急事的要请假，你都不逼，什么意思嘛？因为她是个女的，她单身，她没有男朋友，我对她好一点，改天她做我的女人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能做什么？好好上班。你以为你能得到她吗？她是我老婆啊！你这个笨蛋！哎呦我的妈！你为什么不讲道理？是你老婆让我